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，我是 Stan。一位叫做 Alex Black 的乌克兰 rapper 发表了抄袭彭坦松乐团成员 Suga 的制作曲 Techita 的歌曲，并上传到 YouTube、Spotify、Apple Music 等音乐平台上，而引起了国内外粉丝们的愤怒。我们先来听一下到底有多像。这不应该叫抄袭，应该要叫 Kerber。 再怎么抄袭，怎么能把 Tepionso 的背景音乐也拿去用呢？ Jessica 要不要打死他。然后在前几天，彭坦松乐团公开了新曲 Dynamite 的 B-side MV， 在这里能看到很多与正式 MV 不一样的拍摄角度，成员们的 NG 等很多轻松愉快的画面。其中更让粉丝们快乐的地方就是齐明 V 成果三个人模仿武安多卷鲁红气的部分。首先是齐明用手指开枪后抬起双手的动作，接着是陈谷搓手后笑着举起手的动作，最后就是在 ending 的时候站在 center 的 V 用手指开枪后抬起双手笑的动作。鲁红气本人也是在 IG 现实动态上传了这个截图，不过这么有趣好笑的画面在海外却引起了意想不到的风波。看到琼谷 MV 里的动作后，很多外国粉丝们在 Twitter 上留言，琼谷是在告诉我们要好好洗手，甚至连 WHO 的关系人也 po 文。我的天，你们看到琼谷在 MV 里告诉我们要怎么洗手吗？强调了洗手的重要性。可能在海外不知道武汉多症的粉丝们比较多，所以才造成了这样的误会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民们的反应，变成了防疫少年团，虽然不是那样，就当作是吧，突然变成了公益广告 MV， 哈哈，就这样吧。果果提倡洗手的话应该会更好好的洗吧。还有人说这是洗完手后不要用手碰脸的意思，突然变成了防疫舞蹈。希望能将计就计，让更多不听话的孩子们也能好好洗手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八月份即将回归的 idol 们。